新闻今日要带观众朋友来看美丽的风光，是伫大埔乡闸门水库边啊，有一片相当广阔的日头花花海，伫咧最近是来盛开，沿着小山坡一蕊一蕊的日头花盛开，加上四周边的山景和蓝天白云，景色会当讲是十分的美丽。太阳花盛开，大埔闸门水库边，望眼宽阔的太阳花海盛开，沿着。恰恰的小坡，绿绿的向日葵，遮望太阳，大埔艳阳白云花绽放，衬托着环山的景致，形成最独特的太阳花海。就是讲，这边太阳花的花海吼，其实然后来大埔佚佗的人，或者是咱乡亲吼，拢会当趁你开花这段期间吼，大家会当来这欣赏太阳花，吼，或者这片花海整体的这种。花海搭配咱水库的这种意象，真水的一个风景吼，当来佚佗，买当来翕相，啊，趁着这段啊开花期间，大家拢会当吼开时间来遮行行看看。太阳花有诶盛开，有诶拄含苞出绽，向日葵如艳艳黄，色彩艳丽，绿绿整齐并列，洋溢着美俏，在环山甲湖水之间。向日葵海甚至难能可贵，这是大埔公所首次在三月间种下的太阳花海，宽阔空间，大家容易深入其中，甲花共影，漫游花间。谢新秀、蔡明东，大埔乡采访报道。来家吃好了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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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来得济。来家吃好料